大家讲的故事是以头为凳，在仙雅禅师主持的禅院里面，有一位学生晚上晶晶常常偷偷爬出墙外去外面游玩。有一天，仙雅禅师在夜里巡视，发现墙角上有一个高椅凳，才知道有人溜到外面出去玩了。他顺手把凳子移开，自己站在那边等候学生归来。深夜游玩归来的学生翻过院墙，一脚踏在仙崖禅师的头上，随后就跳下来，看清楚这是一个人，而且还是老师仙崖禅师，又惊又慌，不知如何是好。仙崖禅师实想的安慰，更胜露重，小心着凉，快回房加件衣服。事后禅院墙边的凳子再也不见踪影了。今天故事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